伯拜托所有乡亲，明仔载出来投，不同意罢免票，拜托拜托。台北市副市长李志川、基隆市长谢国梁正在宣传车上进行车队扫街，为最后一天宣传，吹出不同意罢免票。不同意罢免的人会认为，反正我不罢免你，所以我就不出来投票。但是要罢免的人一定会出来投票。所以，虽然今天再一次到基隆来，希望能够请我们所有的基隆的乡亲，明天一定出来投不同意罢免票，是不是？明天我们就把它终止，让他这一个罢免的案子到明天永远的不要再提出这样的事情，让市政府能够这个好好的工作。这个大概是我今天早上来再一次要拜托我们基隆的乡亲，明天出来投不同意罢免票。其实上一次川博来陪国梁看完骑楼整评以后，掀起了很多讨论，却又掀起了前市府从104年就任后到109年整整6年，没有做过任何一条骑楼整评这样子的一个事实，也被国梁这样子的一个骑楼整评政策所凸显。所以今天川博来，我们非常开心，我们希望川博在新北市、高雄市以及台北市的市政经验都可以继续指导国梁，在落实我们更多的市政环境，让它能够完善，让这个地方能够更舒适、更有爱。市长谢国梁把握罢免投票日最后一天，一大早协同立委吴志强、叶元之来到安乐市场扫街拜票。台北市副市长李世川也来帮忙站台，呼吁支持者都出来投票。记者黄少明就报道。